从来也不是单身嘛，也没有弄过家，所以师父就会来看。到后来他知道你可以的时候，师父就全力就下放，就随你了。你师父就在这个比较细节的地方，师父就说你不行的时候，他在旁边会来招呼。那因为这个样子，所以我常常也在厨房帮忙。所以打七的时候，我做学员的话，大概常常会做主厨。那我不知道由惠美菩萨有没有来，她也是常常要做主厨的。就是我们到后来就很知道，11点半下来给30几个人炒一道蔬菜，这样2道菜，还有那个汤，这样汤有时候就用剩菜做。那杨培老师到后来他也到美国去，有个我觉得也蛮有意思，就是学员还可以一起帮忙做菜。后来杨培老师是他的汤做得很好，所以他每次去打七，人家就请他做汤。所以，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出来，师父是因地来带动一些像禅修，希望禅修让大家受益，可是限于人力的关系，限于环境的关系，他就可以从学院里面来用啊。所以他没有像在台湾还有总护，还有监香，还有我们大概就是总护就是果渊法师又当维挪，那我是外护，偶尔1天要进来做1天的监香，那其他比较有长期打过多几次的那个学员呢，就来轮流做监香，那师父会告诉你方法。那从这中间，做监香其实可以学到蛮多东西的。后来现在我就不知道，象冈有没有到后来就有点转了，就是特别有请菩萨来做3顿饭。不是学院里头，可是学员都要出钵，因为有这个出钵的观念，所以佛七是不是早期农禅寺是没有嘛？然后就有哈，就是那边也是每个人都要有出钵的工作，都一样哈。所以禅修这部分可以看到师父在带我们的时候，他早期的时候比较严，到后来的时候就没有那么严。可是呢，师父讲。他晚上都有1个钟头的开示哈，他是根据参加的人那个程度啊，有深有浅。那我自己参加大概快40次的里头，我最记得的有一次，师父会把一些因缘呢转化成善的好的，就是那一次我们一般来翻译的菩萨有事，怎么样找都没有找到适合的。可是很巧，学员里头有一位会讲中文的西方众，没有想到那一次的七师父讲的好深入，就是因为他很会翻，他自己又是在打七，所以呢，师父本来大家想惨了，这回没有人翻译英文，可能西方众不容易那么受益。没想到因为这个的缘故，反而那个次的七打得特别的，大家那个凝聚力啊，各方面的都很好，也是我印象中我觉得打得很好的七的之一。就是什么时候不要看它好像是不好的路上走，可事实上，他就把它反而是转到不错的这一面哈。这个是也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哈。那另外呢，还有师父自己本身在美国的时候是身体力行的，可能大家很少看到师父出钵哈。师父，像我们浴佛节的时候，师父都会在美国嘛，过年的时候是在台湾。那早期果渊法师也刚刚出家没有多久，那我们的几个比较固定的信众也都是刚刚来，
所以当做浴佛节的时候，很多东西师父都跟着我们一起。那时候国古菩萨也进来了，那师父就会跟着一起，因为我们那时候讲经的时候都没有升座，就是原来的位置就这样坐。可是到浴佛节的时候就要有升座，那所以那个椅子啊那些都不适当，就要去搬砖头，师父也会跟着我们去搬。那这个方式就像我做菜那样，师父当你放心的时候呢，师父就放手。所以他到后来浴佛节的时候，他就下来看一看，要结束10点多之后就看一看，因为他对信众菩萨对于果园法师都相信了嘛，就觉得没有问题了。就是说师父当他需要他承担的时候，师父义不容辞的就承担；当他觉得可以下放给别人的时候，他不会怀疑，因为师父有跟果园法师讲过，他说当你讲的一句话对我们东出禅师不利的话，不是你做的不对，是我这个师父没带好，师父不会去怪到果园法师。那当有好做得好的话，是你做得好。那果园法师师父，因为他跟果园法师因为师父跟果园法师的缘很特别，因为师父几乎那时候到国外啊，到哪里几乎都是带果园法师，所以果园法师到后来师父敢当众讲果园法师的，就是调侃果园法师，因为师父知道果园法师已经经得起这个调侃了。那我还没有那个福报，师父所以在当众的时候一定夸我，因为他怕我受不了。那看看还有没有漏讲什么。你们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知道？就是提我有没有漏掉什么？古装菩萨有没有？你跟师父一样，不能说我。好，那我想用一篇那个师父他自己讲的，因为我觉得师父自己讲的有一篇，觉得还很。师父在70年谱的时候，里头的序里头提了一个，他说假如他要大声的疾呼大家来响应、来实践佛法是比较困难的，所以他就用他自己的行动来实践，这样比较容易引起大家的共鸣。所以，例如我这一生亲自深入三藏，体认三学，亲自勤读群书，勤于写作，亲自去留学，亲自进入大学教书，亲自办佛学研究所，亲自筹建大学，亲自从事弘讲、禅修等的普及化及人间化。虽然走得很吃力，但终于也影响了这个世代的佛教徒们，教育素质的提升，弘化风气的落实，佛教形象的重塑，扭转了社会大众对于佛教的看法。那我自己本身觉得，谁讲的都没有师父自己写的清楚。那师父的一生很平实，从平时中就凸显他的不平凡还有师父的毅力，大家也是有目共睹的。我在这边做一个结语我会用水来形容师父。
师父的毅力啊，是像滴水穿石一样。